駝雄書卷掛天邊，碧空潮，海近眼前。西山顯勸斜日落，豐容細雨盡當年。這是一首意境深遠、情感細膩的七言詩。全詩以黃昏景象為背景，透過對色彩與聲響的描繪，將當下的自然美景與往昔的歲月感懷交織在一起。以下是這首詩的賞識與釋義。詩詞釋義：駝雄書卷掛天邊。釋義：如醉酒般的紅霞駝雄，在天際舒展翻卷。賞識：駝雄一詞生動地表現了夕陽晚霞那種濃郁且帶有醉意的深紅，營造出一種瑰麗而溫暖的開篇。碧空潮海近眼前。釋義：碧藍的晴空與波濤起伏的大海，仿佛就在眼前般親近。賞識：這句將視線從高遠的天邊拉回至眼前的海天一色，展現那開闊遼遠的襟懷。西山顯勸斜日落。釋義：夕陽依依不捨，顯勸地緩緩沒入西山。賞識：顯勸賦予了夕陽生命力，像指住時間的流逝與某種難以割捨的情感，是全詩的情緒轉折點。豐容細雨盡當年。釋義：微風吹過發出的低聲呢喃，融融細語，仿佛都在訴說住當年的往事。賞識：結尾將自然界的風聲幻化為往事的低語，將思緒從當下的景致引向對逝去時光的追憶。盡當年三字飽含了感慨與釋然。